近日，记者来到位于广州番禺的体育馆，场内分两行整齐排列的20个气膜舱体，十分吸引眼球。舱体内搭载高通量、自动化病毒核酸提取仪等多种设备，检测人员在不同的分区里负责试剂配置、扫码取样、核酸提取的工作，昼夜不停地进行检测。一管核酸样本需要经过多少个检测环节才变成电子检测报告？记者在现场看到，每组分为试剂配置舱、扫码取样舱、核酸提取舱、核酸扩增舱，每个舱体相互独立又相互联系。一个新冠检测的流程，从这个样本到了实验室之后，首先我们是要进行这个扫码取样，就相当于说每一个样本它来了都有它自己的条码，类似于说我在实验的过程中对它有一个定位，然后定位之后呢，我会把这个样本然后传递到下一个这个舱，下一个这个舱的话我们叫取样舱，取样舱的话就是把这个采集的这个烟试纸，我们通过我们这个全自动化的分液系统分装到我们的一个96孔板里边去，它取到这个96孔板之后呢，我们就会进行下一步的一个环节，叫核酸提取的一个环节。这个提取舱的话，我们也是用这个全自动化的设备进行提取。这个样本提取之后呢，我们就会流转到下一个环节，进行 qPCR。通过 qPCR， 我们就可以对我们取到的这些样本的结果进行这个阴阳性的一个分析，最终得出这个新冠检测的一个结果。广州火眼实验室运营负责人张红云介绍，通过自主研发的全自动化分杯系统及高通量自动化核酸提取仪，实验室实现了核酸检测平台的自动化、智能化，降低实验人员感染的风险。实现这个大规模功能的主要是有两个很重要的设备。第一个的话，全自动化的分杯系统可以大大的提升效率以及降低这个人员使用的数量。第二个设备的话，全自动化的核酸提取设备，刚开始我们是有这个一次可以提取96个样本，然后后边的话我们就发展到了现在我们可以一次提取4个96这样的样本，然后让的整个提取的通量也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提升。据介绍，接收的核酸样本在通过制备、取样、扩增3个环节后，算上中间各个环节的衔接时间约4个小时，便可以获得检测结果。约1867万常住人口的超大城市的广州，正在组织全球城市中最大规模的核酸检测。科技力量在关键时刻派上用场。自5月26日启动核酸大排查以来，截至6月7日24时，广州累计核酸采样2798.55万份，共发现阳性40人。6月5日，仅用10小时，华大火眼实验室落地广州番禺，是目前中国内地最高日检测通量的单体实验室。截至8日12时，20个气膜舱和2台检测车已达到21万单管日通量，实现单体日通量最高。我们也相信我们的这个检测能力也可以为广州乃至周边的其他城市啊，只要是2小时之内通勤圈的湾区的城市都能够提供强有力的一个科技力量的支撑。广州火眼实验室总指挥杜玉涛称，此次落地广州的火眼实验室是中国海外抗疫的科技名片。迄今在30余个国家和地区的80余座火眼实验室已启动或在建设中。火眼是在国内20多个城市，在国际上有30多个国家和地区都是这个支援了抗疫的。我们在塞尔维亚建立的火眼实验室，文莱还有加蓬、非洲的一些国家，应对不同国家地区不同疫情不同的情况，我们都有非常丰富的大人群筛查以及抗疫的经验，也相信这个经验会在这次我们广东广州的这个疫情当中发挥一个重要的作用。目前广州火眼实验室、深圳火眼实验室、佛山火眼实验室已经投入紧张使用中，加之广州猎鹰号系列实验室等，广东核酸检测组成军团争分夺秒与病毒赛跑，跑出抗疫加速度。